人心不是一天凉的，树叶也不是一天黄的。前两天因为我家大宝吃了一些垃圾食品，吃了一些凉的食物，他吃了五谷鸡爪1大桶，2天给他干完，之后咳嗽不停。因为他是本来就有一个，就是原来阳了之后那个咳嗽很难好，我记得很清楚，当时去找了医生，吃那个叫布利奈德那个吸鼻子那个东西，过后再加一个莫鲁斯特，结果这一次又开始一样的犯了，怎么弄都弄不好。我们也煮了各种水，想了各种方法，都没有太大的效果。最后结果的时候，我家老大就着急了，就是说叫他爸爸带他到医院去看一下，去开药。我说宝贝，我说你刚好还上学还有一段时间，你能不能给妈妈一点点时间？妈妈希望通过食物的方式给你解决，能不吃药就不吃药，能不吃那个激素就不吃激素，因为激素是有依赖的，你就不要着急，可行？你用那个方法干嘛嘞？就是没什么多大用处，马上我要上学了，你非要这么折腾干什么呢？就这么孩子就这么说话，真的是这样的。我家孩子爸爸在旁边也不说话。那站在我的角度，我觉得孩子爸爸就应该说一下，你就稍微等一等，你就按照你妈的方式，对吧？等一等，你就不要先去买药，对不对？他也不说话，他只要他说一句话，孩子就会听的，知道吧？他就站在旁边不说话，就是让孩子，就是孩子要带他去买药，他就去买药。我觉得你只要说一句话，孩子就会听你的。孩子就是这样的他就是那种浮躁的心理。我当时就生气了，我说那个激素你知道吗？你感觉好像是的，它确实是有用，就是你后面再发作的时候，我跟你说这样很难治好的，它断不了根的。我当时就很生气，我说那随便你吧，我说你们这些人就随便做如果你要是不想断根的话，那你就吃药吧，你赶紧去吧。最后孩子看我这个表情也不对，最后就不做声了。那你看嘛，那你随你个事你怎么搞吧。最后结果我就开始去翻阅一些书籍和资料，我才知道就是咳嗽其实是背部是凉了，太凉了。我随即去找了那个贴膏，那个贴膏就是因为我上次胳膊疼的时候我贴的那个贴膏给它贴好了，所以我就用那个贴膏贴到我家老大的后背，从上往下都贴上去。那个贴膏就是一贴上去就很暖，知道吧？你也可以选择那个暖水宝，我还加这个天突泻这个位置也给它贴上了。最后就这样的，开始的时候还是有点咳，过后等我大概20分钟之后30分钟之后就慢慢没有声音了，就是贴给他取消了的过后，他还是有点咳。这个我就开始给他喝点那个水，知道吧？就是那种各种各样的什么山药方面的这个熬的这个水贴了3-4天左右的时候，就明显的好多了。我家老小终于给我搞断根了，对吧？就再也没有犯过了，2年都没有犯过了。你看我家老大就是以前就必须要吃那个布利奈德那个吸鼻子的东西，再加一个叫莫鲁斯特，这2样东西是真的是长期使用，它确定是有依赖的。你看，如果我通过这个方式给他断根了，多好呢！所以说，我不管是孩子爸爸还是我家孩子，有的时候他就是不能理解我。我真的，你想想，孩子只要有事情，是不是我来弄，他管吗？他一点都不管。孩子叫他买药，他就买药他觉得我做的这些事情都是没有什么特大用处。前2天我们俩是怎么闹掰的？前2天就是因为喝酒的事情，他还质问我说你为什么把我喝酒的事情又发到那个抖音上去？我的几个朋友都看到了。我说你不讲好一点，你一讲我就来气。我说他说你为什么生气啊？有什么好生气的？可笑！我说你真是可笑。2月14号那天你不在家里待着你在外面喝酒，那喝酒就私小了还跟那些一大堆女的一起喝酒。我说你自己还不觉得有问题吗？他说那怎么了？我跟人家喝酒也不是光那些女的，还有其他人呢。为什么有男的在现场？你喝醉了过后，应该是男的给你送到医院里，因为他们力气大。为什么搞2个女的给你送到医院去呢？我说你自己不觉得可笑吗？他说有什么好生气的？我又没有犯规，也没有犯什么低级错误。我不知道你们是怎么理解？我内心是很生气的，但是我没有当天，我根本一个是没有发火，也没有很平静的面对这一切。既然他自己没事挑事挑出来了，我最后就跟他发火了，就这么闹掰了。你说我到底做错了什么？